看我们家牛小孩多自觉，上午去画完画回来了就在那儿自习，我要对他给他一点奖励，这个彩纸贴纸给他做一个刮刮卡，让他给他制造一些惊喜。哇、哦、你小孩就喜欢玩这样的，丰富一下暑假生活。这个纸张太大了，我们就给他裁小一点。这个边角有点不整齐，我用这个裁纸机给他裁一下。精益求精的人，嗯，要做到完美。小卡片已经成型了，嗯，贴上贴纸再给他装饰一下，美观很重要。这好像是刘小爱顾卡的贴纸啊，刘小爱看到又会很心疼的哟。我不管这些，我只管好看。你每个都用一样的啦，可以贴不一样的贴纸。嗯，这个他动作不一样，确实动作不一样，一个蹦一个跳。爸爸在努力的创作中，小爱同学又在看书了。小狗浅浅看到第二本了。那你要多给小爱写几个好的奖项啊。好，肯定的。为啥要拐来拐去的？有艺术的气息。你爸爸画之前还在这儿设计个可圆不圆，结果画不圆，干脆就画椭圆了。我们现在要在这个里面填项目了，这是最主要的、嗯、不能让刘小爱偷看啊、嗯、把他看着。嗯，他的最爱洗碗一次吧。最后一个你们猜一下是啥，用这个把它粘起来。最后一步了，我们用一下刘小爱的修正带。这又不是灵魂呐、嗯、一定要给它弄好，别让刘小爱发现了。好，一张刮刮卡就完成了，四张已经完全做好了，想不想玩你小爱同学？想。你这个东西准备好了，刮奖的东西都准备好了。那先说好这个规则啊，爸爸做的这四张里面有你最喜欢的奖励，但是也有就是需要付出一点那个的才能那个，对，代价的是稍微付，但是不是很严重的那种啊。如果你要玩的话就要遵守承诺，不管是抽到是好的还是不好的都要去实现承诺，做到可以吧？嗯，这四个你想全部给他抽完还是先抽一个？先抽一个吧。好，先抽一个。嗯，等我仔细研究一下。爸爸都是用的小熊啊。咦，嗯，这个肯定不一般哦。这个为啥？这是小熊，它是大熊，而且还在吃蛋糕，你说它会不会是好的呀、啊、你还在给他暗示啊？你给他留暗示了吗？线索了吗？没有，他只有四个小熊头。刘小爱说这三个都是小熊，然后呢这个是一个熊抱了一个蛋糕，这个会不一样，这个是好的，估计是的。你确定？爸爸的意思是那三个熊不够，所以用这个醋的。嗯，你确定？你想好？啊，想好，确定了是吧？慎重。我真的来了，开始吧。这还直接上手，你们猜猜会是啥？刘雪不敢看。是啥？雪糕一根，还真是。你是不是给他留线索了？没有。你是不是故意的？我是随机的。好，你给他奖励一下。还有一盆碗，我。一盆子的碗等着他洗，接着他、哦、这里面有洗碗的。刘小爱要不要再抽一个？如果抽中了、啊、确定。好吧、啊、我要去兑现承诺了哟。哎，真麻烦，运气就是爆棚，怎么办？这里面还有啥？来吧，还有奶茶，还有雪糕。哦，雪糕他已经抽走了。还有扫地，还有一个是洗碗、啊、算了，下次再搞，等他、嗯、反正下次就是2-1。他应该不会干了吧。这刘小爱在里面跳刺客了。我选了一个，这个水蜜桃的，这个是我们上次批发的，也不知道多少钱一个，就看它甜不甜了啊。哎，刘小爱没吃过是吧？没有。里面有卡拉椒吧？没有。这包装刘小爱准备舔盒子的，我看到他的动作了。要把盒子也舔一下。徐静欢，现在就要欢一把了。哎，确定这三次不抽了吗？抽啊。这里面还有两个不太好的哟，就相当于2-1了，还有一个是好的，但是那两个你懂得。算了，不抽了吧，不抽了。刘小爱不贪心，见好就收。不玩了。